成都的天气果然名不虚传，太热了。现在来成都的武侯祠逛一逛，跟我一起走吧。九眼桥南桂坊少林路，孟村湾电视塔两家巷，万里豪锦江宾馆，荷花池马家花园，宽巷子窄巷子通惠门，大慈寺少城街人民公园，后子门天府广场，燕市口人民南路，武侯区金牛区青羊区锦江区成华区，你在哪儿？你晓得噻，悠闲是成都必须的节奏，是走一步看一步，管不到那么多，态度是放荡不羁的，只想吃火锅，我不想吃西餐。你问我有好大的愿望和志向，我回答是可能没得。如果你听完就表示了看不上瞧不起，我就说你凶嘛噻。成都粉儿也不是给你耍奢华，开奥拓也叫做有车哈，走嘛，请你吃冒菜。哦哦，我没带零钱哈，你帮我给哈。车开慌了，小心撞车，外头的天气别呆不透月哈，不忧愁哈，富贵在天，累了就歇哈，枸杞多别挂，要堵车就随便的堵嘛，反正不慌哈，慌没得用噻，不爽了就骂两句脏话，反正你没得事，现在有空噻，我带几个手表就装，没得等时间它慢慢的流嘛，看成都就像一辆商务车，舒适的丰田埃尔法，开车在二环路高架桥绕几圈，没得事，只是想绕几圈，停会儿过，开会儿车，抽会儿烟，状态是星期六星期天，后视镜楼房就在两边，我感觉是飞在了城市间，彩色的装饰灯挂满了建筑外，灯不灭，请走过万重山。我慢慢的游，慢慢的游，慢慢的悠闲，我慢慢的游，慢慢的游，慢慢的悠闲。关公忠义信智仁勇，官人们全球大英雄，公公豪杰来参拜，无有财神闲了灵，看到没有，关二爷显灵了，神奇不神奇，看又没有了。华夏文明五千年斗转星移到今天，盛世谋福偷黑豹，奉命强国保江山，看到没有，别把其中谋福。